家好，我是小爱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一种新型致命病毒在几天之内席卷全球，导致几千万丧命，人们只能躲在家里不敢出门，全球科学家努力研制病毒疫苗的故事，传染病。对于传染病来说，最致命的要属跨物种传染病，就拿这次新型冠状病毒就是全新的跨物种传染病。故事发生在香港的一家跨国公司正用推土机偷偷伐木，不料树上有只蝙蝠正在啃食香蕉，巨大的动静让蝙蝠只好另换栖息地。一只蝙蝠飞入养殖场打算再进食，没想到蝙蝠嘴中的香蕉掉在猪圈中被猪仔误食，猪仔感染病毒后被送往餐馆，被宰杀后被送到了赌场的厨师手中。厨师做完食物时只是简单的擦了下，国外有人贝斯在吃完美食后与厨师握手合影，就这样贝斯就成为病毒的首位宿主。随后他又来到澳门的赌场高兴地玩着，只是贝斯并不知道病毒在这里蔓延开来。第二天所有人出现头晕发烧体力不支的现象，而贝斯在返回美国时只认为是轻微的感冒，并没有在意，很快便从香港乘机返回了自己家中。与此同时，来自世界各地的赌客回到家后开始出现身体不适，香港的感染者在精神恍惚中遭遇了车祸，而在英国伦敦，一名模特返回酒店后口吐白沫死在地上。不知不觉病毒就在全球蔓延开来，贝斯平安无事回到家中和家人度过一天。第二天贝斯病情加重，倒地不起，并诱发了癫痫，口吐白沫，浑身抽搐，即使丈夫托马斯及时将他送到医院，很快被医院宣告死亡。可他还没来得及接受现实，更糟糕的事情便接踵而至。等他返回家中时，发现儿子也死在了卧室中。随后世界各国死亡人数越来越多，尤其香港感染的人数最多，卫生署立刻开始启动 SARS 病毒留下的隔离措施。而因为托马斯有过接触感染者，他很快被医院隔离了起来，幸好女儿安然无恙，未被感染到他的内心感受到了一丝慰藉。另一边，医生解剖贝斯的身体，从脑中取出的样品被送往美国疾控中心进行检测研究。工作人员分析过后发现，这种病毒是一种融合蝙蝠与猪基因序列的新型病毒，并极具传染性，致死率在 20%。 目前已有将近9万人感染这种病毒，预计后面的感染人数会发展成26万。到现在为止，全球根本没有研制出疫苗，无法控制疫情的蔓延。疾控中心在视频会议中表示，要想研制疫苗必须培育出病毒，然后对它进行研究，可目前为止这种病毒会杀死所有遇到的细胞，根本无法培育。考虑到这种病毒过于危险，疾控中心让所有的三级实验室停止研究这种病毒的实验，并销毁所有的病毒样本。而马克在隔离期间被医护人员询问，他无意间发现了妻子在回家前曾在芝加哥待过，考虑到妻子前男友就居住在芝加哥，托马斯立刻意识到自己头上有一个绿意葱葱的草。另一边，身为三级实验室主管的萨斯曼博士看到周围惊慌不可终日的民众，他并没有选择销毁病毒样品，他在三级实验室内成功培育的 MEV-1 新型病毒。病毒培育出来只是研制疫苗的第一步，疫苗的研发最少还需要几个月时间，按照现在的病毒传染速率，全球至少将会有800万人被感染。而这时著名博客博主艾伦开始联合不法商家，打算发灾难财。同时托马斯经过隔离医院发现，他曾经被感染后的身体出现抗体自动治愈了，并且以后对这种新型病毒完全免疫。于是托马斯请求医生使自己血液制造血清，但医生却表示培养血清既耗时又昂贵，只有研制疫苗才是唯一的方法。托马斯带着女儿回了家之后，想将自己的妻儿安葬，可殡仪馆拒绝了请求，毕竟他们是病毒感染者，现在只有火葬才是最安全的办法。到了疫情的14天，军队配合政府封锁了城市，小黑也将病毒疯狂扩散的消息告诉了妻子，但这一切正好被旁边的清洁工听到，而出城的妻子也将消息透露了给他的好友，病毒扩散的消息就这样传播开来，所有城市都陷入了一片混乱。在这天晚上，网络博主艾伦在他的博客中宣称自己也感染了 MEV1， 直播服用了一种联强的药后自己竟完全治愈，因此人们疯狂地冲进药店抢夺联强特效药。托马斯和女儿来到超市购买食物时，发现超市一片狼藉，街上到处充满了社会的罪恶，街上的商铺也被抢劫失火，无法正常营业。第二天，艾伦和小黑在电视上对峙，小黑指责艾伦误导民众，没有任何研究表明联翘对病毒有作用，只有做到远离人群才能避免被感染。艾伦指责疾控中心隐瞒了联翘有治疗病毒的功效，并不敢告诉民众真相。
比如这种病毒的再生基数是2，再生基数也就是一个人得病后能传染几个人，指数是2，也就表示1传2，2传4，4传16，然后16传265，265再传就是65000人了。在病毒爆发的第21天，疫苗还未研制出来，病毒却还不断在突变，死亡率上升至25%到30%，同时病毒的再生基数也上升为4。大家预估世界上的1/12的人会感染病毒，一时间繁华的城市变成一座空城，大街小巷空无一人。到了疫情的26天，全球的死亡人数已经达到了令人震惊的250万，很多国家都进入了紧急状态，人类都在疯抢生活必需品，人陷入了暴乱。而在城市的黑夜中，入室抢劫也变得更加繁琐。托马斯为了保护女儿，开始在附近的住宅中搜索武器。到了疫情的29天，疾控中心的工作人员研制疫苗有了新的成果，他发现作为试验品的57号猕猴产生了抗体，健康地活了下来。为了尽快进行临床试验，工作人员将正在测试的疫苗注入自己体内，然后他去见了由于病人而被感染的父亲。事实证明，疫苗终于研制成功了，世界各地的秘密工厂开始抓紧生产疫苗，预计将近1年的时间才能制造出需求的数量。首批疫苗在宣传后的几个月后生产出来，因为首批疫苗的数量非常小，所以政府只能通过摇号的方式分配这批疫苗。比如摇到3月10日，所有这天生日的人就会分到疫苗，这就导致一些没能及时得到救治的人开始铤而走险。让他没想到的是，最后得到只是一种安慰剂。与此同时，一直用博客恶意造谣的艾伦以涉嫌证券欺诈和过失杀人遭到了逮捕。调查人员通过验血发现他根本没有感染病毒，连翘治疗病毒的说法只是他与医药公司的一项交易，可因为证据不足，再加上他的拥护者众多，很快便被保释。这要是在国内肯定要关个半年以上。而小黑拿到了优先分配给他和妻子的疫苗，但他却把自己疫苗给了清洁工的孩子，他只是按照要求带上了手环病假，回家后为妻子注射了疫苗。而托马斯精心为女儿布置了房间，他让女儿和男友一起来到家中跳舞，托马斯却躲在房间看到妻子出轨的事实。好了，故事到这就结束了。看完这部电影，充分展示了人类在大自然面前的渺小，希望大家继续待在家里，不要图一时快活害全家遭殃。同时鼓励大家要有信心抵抗病毒，不要以谣传谣，相信国家有办法尽快控制疫情。喜欢的朋友可以去看一下，不要忘记点赞、转发和关注我哦。